被李杰辞退。好心的邻居给他介绍了侄女孙芳，孙芳没有上岗证，原本李杰是不想用她的，可就在他要回绝邻居时，孙芳居然把正在哭闹的女儿哄睡着了，于是李杰就把她留了下来。想到这儿，李杰立马去找当时的邻居，没想到邻居这时却说孙芳并不是他的侄女，他们是在小区遛弯时偶然遇到的，他也不知道孙芳住在哪里。由于孙芳急于找工作，还承诺第1个月的工资全部给他。那时候李杰刚好辞退了上一个保姆，所以他才想着把孙芳介绍给他。李杰一听更加着急了，原来孙芳就是个来历不明的人。李杰又查看了那段时间的监控，结果看到了一段令他不寒而栗的画面。女儿受伤那天，是孙芳故意引开了保姆，然后将女儿推进了绿化带。李杰被这一幕震惊了，再联系孙芳接近邻居以及来应聘的一系列举动，更加确定孙芳是早有预谋的，只是他抱走女儿究竟有什么目的呢？李杰每时每刻